火影忍者怎么画？我们可以来画出火影忍者中的人物李洛克，画上他突出的眉毛，还有他的头发，要画出非常圆的发型，画上眼睛，然后我们来画上他的衣服和他的身体。画上他的脚和他的鞋子，然后我们来给他们涂上颜色，头发涂上黑色，还有他的眉毛，给他嘴巴涂上红色，还有他的腮红涂上红色，然后我们画上他绿色的衣服，深绿色涂上袖口，我们选择一种灰色的黄涂在他的裤子上，我们选择一个浅色的绿色涂在他的背心上。我们火影忍者里面的李洛克就已经完成了。